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认识一下苦苣。苦苣它是来源于茄科的一种一年生草本植物，因为它的果实呢外形如同一个小灯笼，所以呢民间又叫它灯笼草、洛神珠。撕开它果实上包裹的薄薄的灯笼罩，里面会有一个圆球形的浆果。它这个独特的外形特征与北方一种叫姑娘的水果外观十分相似。这两种植物呢都是来源于茄科的亲戚。苦苣的植株通常可以高达30到50厘米，它的茎呢比较多分支，叶片呈现卵形至卵状椭圆形，叶的顶部呢呈现这种突然变尖的样子，叶的边缘上呢常常有不等大的尖刺，叶的两面呢几乎是接近无毛的状态。它的花单生，花梗十分的纤细，略微下垂，花冠呢是非常清新的淡黄色，但是喉部呢也就是花的中心地带颜色较深，常可见类紫色的斑纹。果实的话呢是圆球形的浆果，果实外包裹的素萼，外形如同小小的绿色灯笼罩，表面上可以看到明显的网脉，质地也非常的轻薄，可以非常轻易的撕开它。挤爆这个浆果就看到了扁平圆盘形的种子。整体来说的话，这个植物还是非常容易辨认的。苦苣是我国民间常用的植物药，它的果实、根及全草都可以作为药用。它味苦性寒，具有清热解毒、利尿消肿的功效。在临床应用的时候呢，它既能清热解毒，用于热毒所致的发热、咽喉肿痛、疔疮，比如说脓包疮，又能够泻肺胃之火，可以用于肺热咳喘、胃火牙痛等等。同时，它还具有利尿消肿的功效，可以用于水肿、热淋、瘰疬等等。这个瘰疬呢，它是好发于颈部和耳后的一种感染性外科疾病，常常数个肿块，触之如同灌珠，对应于现代医学相当于淋巴结核，而苦苣则被报道可以用于该病的治疗。苦苣这个药用植物呢，在我国大部分地区，还有日本、印度、澳洲、美洲都有分布。国外对于它的化学成分和药理活性的研究已经开始很久了，但是我国对于苦苣的现代研究直到近几年才展开。苦苣含有甾体类、甾醇类、有机酸、多糖等化学成分，具有抗肿瘤、免疫调节、抗菌、抗炎和抗氧化等多种药理活性。从苦苣中分离得到的酸浆苦味素类物质被证明具有良好的抗肿瘤药理活性，受到了国内外学者的一致重视和关注。苦苣这个药用植物在我国资源丰富，分布广泛，采收的话呢，一般是在夏秋，鲜用和干用均可。感谢大家观看我们的视频，别忘了关注和点赞哦。